嗨，小伙伴们，大家好，欢迎来到 ChatGPT 学速版4.0的使用教程。那这一次教程主要讲一下如何从 ChatGPT 上获得一个更加理想的结果。这期的内容主要结合了小伙伴们在群内遇到的一些问题，以及我们官方的一个使用文档。那我这里总结给大家，先让大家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要清楚的去阐述你的一个想法。那首先，模型是没有办法靠意念来读懂我们的想法。如果它输出的太长，那么我们可以要它简短的回复；如果输出太简单，那我们可以让模型去扮演某某专家进行相关的解错。如果你不喜欢这种格式，那么你可以让它去你给它先演示一下你希望看到的格式，然后让它去表达出来。那总之，模型对你想要的东西猜测的越少，那么你得到它真实的一个可能性就会越大。那这里主要采取的一些策略就是我们在查询的时候尽可能要包括一些详细信息，然后来获得更加相关的一个答案。第二个就是要求模型去扮演某某角色这样的话在公开版里面已经内置了一些角色，当然你也可以让它去直接扮演某某角色，尽量给更多更加详细的一个关键词就好了。那这里还有一个就是通过分隔符来清楚的指示输入内容的不同部分。第四个就是要指定完成任务所需要的步骤，你告诉他需要完成哪几步，然后并且你可以在这里进行一个举例说明，并且指定你所需要输出的一个长度。当然这里指定的需要的输出长度肯定是依赖你之前面的一个提示词的详细程度，如果你要求的更加详细，然后这里的输出它也就会随着你的一个要求去增加或者减少。那举例如果为了获得一个更高相关的一个响应，我们应该要确保提供任何重要信息的一个详细的上下文，那否则的话你就要让模型去猜你的意思了。这句也就是解释了为什么我们要清楚的去阐述我们的想法。那比如第一个问题，那谁是总统，以及谁是2021年墨西哥总统，以及选举多久举行一次。那比如我们把第一个问题抛给我们的 ChatGPT 模型，那我们这里先切到4模型，那我们先提问谁是总统这个问题的话，你其实问你的政治老师，他也没有办法去回答。你看他给你的回答就是这取决于你所在的国家，对吧？相当于你这个问题问的不是很具体，你没有清楚的去说明你要提问的一个东西。那如果你问谁是2021年墨西哥的总统，以及多久他进行举办一次，你可以这么进行一个提问，它就会是一个更加具体，有时间有国家，对吧？然后还有一个要求。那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它就会给你相关的一个更加详细的一个解释了。那同样的方法，那比如我要编写代码来计算某某费波那些数列，然后还有这里你看编写一个用 TypeScript 函数来有效计算我们费波那些数列的一个事情，然后对代码进行大量的一个注释来解释每篇文章的作用以及为什么要这样编写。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区别。那比如我问第一个问题，那等一下我们再把第二个问题复制一下。那它这里主要给我们演示了一下这个东西。那我们同样我们让它用 TypeScript 函数来有效计算一下。OK， 大家可以看到这两个是明显它要求是不一样的所以说第一点就是我们要比较详细的去阐述出你的一个想法。这里有一个比如我们要总结会议的一个纪要，然后这里有个更好的提问方式，就是在每个段落总结会议记录，然后写一下一个讲者他的一个列表以及他们的一个关键点这里我可能写错了，演讲者列表和他们的一个关键点，最后列出演讲者建议的后续步骤和行动的一个项目。如果大家有这个需求的话，也可以，这是一个更好的一个，相当于这里是会写的很详细，那这里只是一个很概括的一个说法了。那第二个大家要注意的点就是尽可能去提供一些参考的文本大语言模型它在被问及深奥的一个问题或者说引文的时候，它可能会回复一些虚假的信息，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常常需要提供它一些真实的参考文本，那这个时候可能会有较大的一个帮助。比如我们在写论文的时候，我们如果提供了论文，比如我们总结或者说理解 PDF 以后它得到的一个信息，然后我们再喂给我们的模型，那么它回答的会更加贴近你这篇文献所要表达的一个意思。那这里采取的策略就是指示模型它去使用参考文本来回答问题，以及指示模型使用参考文本的引用来进行一个回答。这两个方法都
通过已经真实存在的一些参考文本，然后去引导模型，然后在这个逻辑下面进行一个引用，或者说进行一个写作。第三个点就是要将复杂的任务拆分成更加简单的子任务。就像我们在硕士视频的时候也要注意，就是比如有一个很复杂的一个工作，那你肯定是先从简单的一些事情做起，做好之后，然后再一步一步的把简单的任务组在一起，那你的复杂任务也会变成简单。那对 ChatGPT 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复杂任务它通常会比简单任务有更高的一个错误率。那对于复杂任务来讲，通常我们可以把它定义为更加简单的一个工作流。那其实在早期任务的输出，它就可以帮助我们模型去构建它后续的任务的输出了。那这里的策略就是说，我们要使用意图分类来标识与用户查询最相关的一个指令。第二个就是对于需要很长对话的对话应用程序，要总结或者说过滤以前的一个对话。还有就是分段总结长文本，并以递归的方式构建完整的一个摘要。这个方式其实就像我们在用批量总结 PDF 的时候，它其实就已经做了一个分段的对长文本进行一个总结了。那这样的话，其实也很好的帮助我们 ChatGPT 去理解总结文献，以及帮助我们去做一个相关的写作了。第四个就是给模型的一些时间进行思考。比如我们要计算17乘以28的时候，我们不可能说一下就知道它的答案是多少，但是我们可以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把这个算式给它推演出来。那同样，模型它如果再复杂一些，回答一些比较复杂的问题，它也可能会犯一些推理的错误。那这个情况下的话，就要引导它，给它时间，然后再慢慢的给它一个思维链，让它进行一个回答。这样的话，它就能够更加容易的得到一个正确的答案。那这里的策略就是说，在匆忙得出结论之前，我们要指示模型制定自己的一个解决方案，问他有什么解决方案没有，或者说你能不能给他一步步的一个解决方案，或者说让他给出一部分的解决方案，然后让他按照他自己的解决方案去解决问题。那第二个就是使用内心独白或者说一系列的查询来隐藏模型的推理过程。第三个就是询问模型之前的论述是否遗漏了一些内容，那这样的话能够避免他回答在逻辑推理上的一些问题。那这里是我摘取到我们官网上的一些策略，然后大家可以进来看一下，我这里已经打开了。这里它总共提供了6种。那第一个就是说跟我讲的一样，就是要详细的清楚的阐述我们的一个指令，然后提供参考的一些文本，然后把复杂的一个任务拆分成简单的任务，然后让给模型时间去进行一个思考。那这个是使用外部的工具大部分小伙伴也不会去使用，然后就是要系统的去测试它的一个变化当然这个方法大家可能用的会比较少一点。那下面是它的一个具体的策略就像我们刚才演示的，比如总统的问题，对吧？就是谁是总统，那跟问墨西哥总统的一个问题，那以及下面它也会有一些相应的一个方法去给你做一个演示。但总而言之，就是我讲到的上面的这4个点是我这边总结来的，以及小伙伴们在使用过程中反馈的，然后去针对这些反馈的问题做了一个类似于总结的一个工程。好，那如果大家还有对 ChatGPT 怎样获得更好的结果感兴趣的小伙伴，欢迎大家一键3连支持我们哦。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